箱是家中必备的电器，但是谁能想到，冰箱用久了竟然会比马桶还脏呢？保鲜室的温度并不足以扼杀微生物，甚至会有很多细菌滋生。今天分享3个小方法，帮你彻底清洁冰箱。第一，可以使用醋，用一个杯子装上半杯白醋，放在冰箱里一段时间之后，会发现冰箱中的异味变小了。时间更久之后，会发现异味完全消失了，这是醋杀菌消毒的功效起到作用了。当然，活性炭包也可以起到相同的效果，只是醋更加实惠长效。第二，除了对冰箱内部常规部进行消毒外，更应该注重用高效的冰箱专用消毒剂来对冰箱。大家好，我是廖道林，进入玉器行业30余年，深深明白玉石精神，君子如玉，也正是我以玉树人。因此，真诚让我结识了众多的玉器爱好者，也收藏了大量的好玉。如果您也是玉石爱好者，请添加我的微信71172368，一起欣赏传世美玉，交流玉石精神。添加我的微信71172368。冰箱断电后，对冷冻室进行除霜，然后用抹布蘸着混有洗洁精的水擦洗附件。清洗完毕以后，用抹布擦干，或者放在通风干爽的地方，让它自然风干。冰箱的环境卫生十分重要，不然其中保存的食物也会受到细菌污染，就完全失去了保险的作用。